耳塞不是这么用的。哎，算了，用这个吧。要不打呼噜，我以为人挂了呢。等我查查。肥大的舌体和后缀的舌根阻塞咽喉处气流而引起的哎打鼾。，那我有办法了，气流不通畅，对震就会打呼噜。给你这个，这干啥？你进去，然后拿这个把它顶住，不震的话你就不打了吗？我进去。我进哪去？哎，真可以试试。怎么样？找着了吗？哎，看到了，他真的快给我。哎，网上说侧着睡就不会打呼噜了，这个好像是真的。哎，好像真的不打了呀。卫生，冰箱冰柜在亮，轻轻调查我去。大爷，什么都回收吗？什么都回收。是叔啦，小伙儿。